铁管焊接。这就是不加焊丝的结果。我们使用 1.0 的焊丝，将铁管的缝隙填充。使用的脉冲电流是17，脉冲时间是22。焊丝比较大时，我们需要从两边融化焊丝。这是融化一段之后的结果。使用点焊将两根铁管固定，铁管壁厚 1.5 毫米。使用的脉冲电流是20，脉冲时间是25。使用点焊固定之后，我们将它满焊一圈，也是不需要加焊丝。我们将铁管固定，继续去焊接。焊点与基材的颜色一致。这就是不加焊丝满焊一圈后的结果，焊道比较平整。使用焊丝将两块铁块固定，我们先焊两个焊点固定，固定之后不加焊丝。这是焊接正面的结果，我们再焊接侧面，脉冲电流、脉冲时间都不变。我们再焊另一面，也是不需要加焊丝。如果缝隙过大时，我们可以加焊丝去填充。在铁块表面使用不锈钢焊丝形成焊点，使用的脉冲电流与脉冲时间都不变。我们继续去填充。这就是填充之后的结果。使用 1.0 的碳钢焊丝间缺陷填充。这是填充后的效果。使用点焊将两块铁板固定，铁板壁厚 1.0， 使用的脉冲电流是15，脉冲时间是17。这是不透焊的效果。使用点焊焊接内角，材料壁厚 3.0， 使用的脉冲电流是30，脉冲时间是35。这是一个比较大的电流焊接。这也是一个内角焊接。材料壁厚也是 3.0， 采用的是连续焊接模式。连续焊接模式是高频脉冲，瞬间形成焊点，瞬间冷却，所以焊接出来的焊点也是银白色的。这是我们焊接后的结果，焊道很平整，后期不需要抛光打磨。